就是在一些天马行空，或者是突发奇想，或者是说有想法啊，但是是没有做法，这样不是讨论公共问题的态度或者是方法啊。否则像过去这种南海挖石油、摩天轮、太阳能厂、有赛车场，然后这种又要做什么什么酒啊什么的，就我觉得企业应该他要。讲一个政策，他要把他的怎么做啊，他的产值创造多少就业人口，或者是怎么解决，怎么样经费多少，成本多少，要算清楚。好，否则今天讲海水的部分，海水淡化它的成本本来就相对来讲会比较高嘛，所以他要算出来说他大概成本多少，要不然。那对有效吗？海水淡化有效？就他要去告诉市民说他要花多少钱，好，对不对？他的这个计划，我是他的竞选的竞争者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不晓得他的点子从哪里来啊，怎么做啊？要谁办？高雄给各县市累积了很好的执政经验，我们要让这个骄傲继续延续下去，用两年拼四年，把高雄拼起来，那一份感情是放不下的。他对这个故乡的使命，能够让他把高雄市长做到最好。一个合格的市长要诚恳、贴近民意，对自己县市的业务一草一木他都非常清楚。擘画这个城市的时候，他有整体规划，能够洞见这个城市的问题，有办法解决我们乡亲生活上的需求。他是看不见的推手。过去奇迈给人家的感觉就是他比较理性，觉得这个人酷酷的，然后呢，像冷面笑匠，一个暖男，暖男挫折了，还是能够站起来。他不管是在口罩国家队，不管是在工具机国家队，奇迈展现了非常优异的协调能力。经过在府院的一个历练，我相信他现在更稳健、更成熟。绿色执政在高雄是翻转整个南北差距很重要的一个开始。民党带来了高雄市第一次的一个蜕变，把传统的一个工业城市呢，扭转变成一个海湾的城市，都是我后来担任市长学习的一个对象。让高雄给各县市累积了很好的执政经验，我们要让这个骄傲继续延续下去，用两年拼四年，把高雄拼起来，那一份感情是放不下的。他对这个故乡的使命，能够让他把高雄市长做到最好。8月15日投票选市长。